法国对上首次闯进奥运男篮的斯洛维尼亚，俨然是上演另一场 NBA 对决。因为斯洛维尼亚的唐西奇跟法国的巴顿都在 NBA 打球，唐西奇第一次代表国家出战奥运，缴出16分18助攻10篮板，大三元。但可惜最后一刻把球传给队友普莱佩里奇后，刚好被巴顿盖火锅，一分之差输给法国，无缘金牌战。9,000 points is the magic barrier. It's what all the athletes ultimately want to achieve. 这届冬奥男子十项全能比赛正是由广告中的加拿大选手华纳赢得金牌。他以9,018分的成绩打破奥会纪录，也是历史上第四位破9,000分的人。世界纪录保持人法国的梅耶很可惜没有发挥水准拿下银牌，澳洲小将莫洛尼则拿下铜牌。而在排球场上，日韩则是罕见的出现友好情景。韩日戦が終わった後，日本のメディアもキム・ヨンギョンの活躍を大々的に取り上げました。キム・ヨンギョンのニュースは日本のポータルサイトで上段を占めました。南韩队主将金软景有排球女帝之称，超杀的扣球引发网友讨论。日本网友除了关注她的球技外，还发现她跟韩星朴叙俊撞脸。大家好，我是朴叙俊，618입니다，저랑같이왕겨자먹어요。不过在棒球场上，男孩的风度欠佳，对上日本的比赛，男孩输球后竟然没有依照传统列队向对手鞠躬，全部都躲在休息区被轰，没有风度。先前与纽西兰的男子足球预赛输球后，男孩队的李东炯手一挥掉头就走的行为，连韩国自己人也批他人品差，难挽回。 TVBS 新闻综合报道。请大家订阅、按赞、分享 TVBS News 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也请用手机下载 TVBS 新闻 APP， 让您随时掌握国内大小事。